人，全部家当投资的菜地全亏了，离婚！哼，生活真是不容易啊！啊，果然有梦想的人才是最幸福的，真羡慕啊！哎，大爷，帮忙捡捡球。我大爷，大爷能有这种操作吗？厉害，看你底子不错，我是球队星探，愿意加入我们球队吗？我愿意。捡球啊，球童！小意思。谁是你碰球的？懂不懂规矩？篮板擦干净。他就是我要找的人才。加油啊！看你的啦！他做到了，他是天才。崔先生，您作为连续20届篮球联赛总冠军，有什么想对全球观众说的吗？嗨，都是为了梦想，所以做人一定要有梦想。锤先生就努力实现了自己的篮球梦。谁说我是篮球梦？卖菜啊卖菜啊，纯是菜园，新鲜蔬菜现摘现削。终于实现了我的卖菜梦。订单最大的顾客，总冠军戒指一颗啊！